这里是 Lawrence Park， 位于多伦多的 Lawrence 和 Yonge 这个十字路口的南侧，是一个美丽的小花园。这里与其说是 Park， 更准确的说应该是花园 Gardens。 这里有不同风格的花园，而且还有专门的人来维护。今天正好碰上这些维护的人，他们好像在讨论下一步该怎么办呢。朋友你好，我是时珍，这是一个养花园艺的频道，欢迎订阅。现在已经是九月初了，这个花园的花进入了尾声，我们来看看还有什么有意思的小花。最吸引人的可能还是这些一年生的不太耐寒的小花，比如说像这种醉蝶花、一串红，还有百日草，或者是这些以赏叶为主的一个小花坛，比如说香蕉树巨大的叶子，还有大象耳朵，还有大樱花，看看还有这种彩叶的大樱花，还有这种巨大的凤梨，这都是热带植物。这个小花园呢，还有一片规规矩矩的花园，这个不知道是法式花园、意大利的还是英式花园，是个对称的小花园。不管是哪个国家的吧，我们就叫它欧式花园。这里种的主要是多年生的小花和装饰草。这里还有一片光秃秃，看上去光秃秃不太状态不太好的玫瑰花园，有几棵玫瑰。这个玫瑰花园里头，为了让它不是那么难看哈，中间还种了很多一年生的小花，周围呢是薰衣草，站在这里味道很香很甜美。对称的花园在多伦多还是比较难得见到，所以有这么一个地方可以让你欣赏，还是给人有不同奇特的感觉。可能这种对称会让人觉得更加稳重，更加人性化，就是人造的而不是天然的。夏末的小花和这些舞动的装饰草，让人同样可以享受这个美丽的花园，让人觉得这个秋天更像是一个收获的季节。这个小花园有木质的门，在花园之间修这么一个门呐，也是花园设计当中的一个技巧。它不仅仅告诉你这个花园的边界，也给你一个很好的视角来欣赏另外一个花园。这个花坛呢，也是以不耐寒的植物为主，特别吸引人的是中间的龙舌兰。这种把沙漠植物和这种热带雨林的凤梨种在一起，给人奇妙的感觉。仔细看呢，在两侧的树荫下可以发现很多杜鹃花。仔细看，还有一颗小花傻傻的开了，大部分都是含苞待放，等待着春天的到来。这个花园不仅仅是鲜花的花园，更多的部分呢，像这里一样是树荫花园，叫 Woodland Garden。 这里有很多有特色的树，比如说我旁边这一棵高大的，它叫 Katsura。春天开花香极了，而且秋天的颜色也很漂亮。这里也有很多不同品种的玉兰花，这是玉兰树，还有四照花，你看它上面结的果子非常的诱人，可能还有一个月左右就可以采摘了吧。从这满树的果子，你就可以想象到春天满树的花，满树的白花。这是另外一个品种的四照花，这是北美品种，而且开的是红粉红色的花。好啦，这个小花园今天咱们就说这么多，希望你也发现了有意思的部分。如果你离得比较近，应该经常来这里逛逛。这是一个养花园艺的频道，欢迎订阅，谢谢收看，咱们下次见。